来了哈，S 刚才上不去了，OBS 刚才，所以不知道是啥情况哈。然后现在用的是手机，可以听到吗？手机哈，然后看一下现在是不是在网上了。现在在了哈，就是可以了哈。然后呢，我待会儿我再连一下咱们战友哈，画面清晰哈。对，刚才掉了，刚才哈。然后正说着非常重要的环节哈，然后我看一下这个我这耳机的话行不行哈？等我一下哈，看一下是不是亮着的。OK， 左右 OK。等我一下，我看我的那个是不是开着的啊？好了，咱们再连一下，咱们没有，刚才我是出来了一下，咱们再连一下咱们战友啊，看看是不是还能给咱们再讲讲啊，给咱们再讲讲，发送了哈，咱们刚才呢，大家大体的了解了一下是一个什么情况了哈，就是说。空手套白狼，对吧？就等于说呢，王岐山的人让这个就是给拜登呢一个借款，那这个借的款呢，实际上又是怎么样呢？投资在了王岐山的这个海航的子公司底下，这个概念哈。那投资到这个底下之后呢，然后怎么样呢？就是通过这个海航这个企业的发展，然后又拿到了，因为是股东嘛，所以又拿到了什么？这个后面的收益，所以是一个是一个这个非常非常明显的赤裸裸的行贿，实际上是这样的。但是它是有法律的哈，有这个合同啊，这些整个的这个流程的哈。那你说你怎么去告他，对吧？因为他是按这种方式去走的，所以说这种勾兑哈，其实看得很清楚。好了，咱们能听到吧？哦，能听到，能听到，可以听到。哦，可以听到，可以听到。你们能听到他对不对？我现在是不是我现在？都很好，可以啊，但是我现在听不到，等我一下下啊，我调一下，等我一下，我看现在可能是卡的哈。OK， 那我现在关了哈，关了之后，你说一下，你能听到我吗？我能听到，我能听到，我能听到。行行行，那我现在把那个摘了，因为我带上这个可能就听不到你了哈。那这样就是这个橄榄枝，你给大家呢从头到尾梳理一下，慢慢的梳理一下，因为可能有刚进来的战友，因为咱们刚才不是断了嘛，对吧？你梳理一下，这个亨特拜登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获得钱的？然后中共是通过什么样的看似合法的方式给他钱的？其实他这样做是一方面是防止什么？其实主要是不是防止美国这边查他？对对对，就是因为美国的这个反洗钱还是挺厉害的，而且就是你要穿透，就是你任何一个出资的股东，你要考虑到一点，你的资金来源，你的资金来源就不国内也会查，就是但是国内就是没有去查那么细，就比如说，哎，选择性的，但是一定会问你的资金来源哪里，对吧？但是就是说，哎，我现在我借款呢，我找人借的，合情合理合法，对吧？也合适，对吧？他就对我打断一下，所以说这个地方就在于说，由于他们有最好的律师，他们懂对得法律，所以他对们就可以去玩弄法律，可以这样讲，对吧？在这个法律的范围内，对他们可以绕过去。你说你要是一个，刚才你说的很好，就是普通人凭什么给我们这个机会让我们投资他？普通对人
我觉得只有郭先生这能做到，是吧？你没有钱哈，你没有那么多钱，但是呢，我们可以以这个很小的这个入股的话，你未来可以赚到很多的钱。那么就是把这种所谓他们所享受的特权给我们广大的战友。因为什么？我们这辈子都不会有这么一个机会的。你现在通过今天这个拜登的借款合同这件事情，我觉得咱们广大的战友就是更加清楚的，是不是？体会到有脑子，你就会体会到这一点了。为什么会给他这个机会，对吧？对，这说白了，他就得把一个就是勾兑的事情和行贿的事情，它变成一个合法化和一个市场化。哎，我这市场行为，我因为我投资了这个投资的这个基金公司，这个PE基金，因为一级市场的嘛，我 PE 基金，然后我通过分红我挣的钱，然后我资金来源是找哥们借的，我有眼光，对吧？我们有项目眼光挣的钱，他把一个就是说，污垢的事、肮脏的事情给它洗白了，而且变成市场化，把一个我还是很有智慧的。你看看你们笨蛋，你不行，你不努力，你看我还是靠智慧挣钱。他们对，其实这都是红汉脑教的。对，你看看我都有眼光，你看看我都有眼光。包括他们就吹捧这个沈南鹏，我说这个当然人家比我们厉害。但实际上这个背后就是权力啊！你看看我在，我一看了一眼我就投资看中这个项目了，搞这些神话故事来麻痹你，对吧？然后对的，原来我们还需要努力，就给对我们很笨，厂内老板我们很笨，对吧？我们很笨，我们还需要努力，我们不到人家的境界啊！我一天只睡几个小时觉，他就给你洗脑嘛。但实际上背后是权力的勾兑和肮脏的交易，对，对的，实际上是这么一个脉络哈。然后我们也知道说，刚才您分析的，我觉得非常有道理哈。我们是一种推理哈，也就是说，首先第一个原放贷人就是哥们儿哈，借钱给亨利·拜登的这个叫李祥生嘛。那么就像您刚才分析的，他是香港，那么香港是江梦对吧？还有曾他们的这个天下哈。那这个之后的话呢，由于这个权力的变更的话呢，那么我们知道，就是按照咱们郭先生爆料，还有我们现在的了解，就是拜登家族他不跟中共勾兑，他不是一天两天了。对不对？是一个几十年的哈 decades， 就是几十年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呢，它也是随着中共的这个人员的更迭、权力的更迭，它也在什么灵活的调整着他与谁勾兑的这个方式哈，或者说这个对象。那么这样你就可以知道说换成王鑫了。而这个王鑫是谁呢？王鑫跟王岐山是非常非常近的关系，所以现在就是名正言顺的，就是投资海航下面的这个叫渤海华美，对吧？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哈。对。我们就看两个时间点，第一个就是说渤海华美这公司是13年成立的，对吧？这是第一个时间点，而且渤美华美除了这个10%以外，还有2个10%也是老外持股的，是不是 OG？ 现在说一下10%，就是说亨特拜登借的钱投了渤海华美，然后他这个投的钱是占这个渤海华美整个股份的10%的。对，我一点点的捋，因为这个他就是说为什么是13年这个时点很关键？13年这个奥巴马和拜登赢了大选了嘛，对吧？就赢了大选之后，然后你看那个出资那个时间点是13年那个时间点出资的，那么就是开始你还能咱们因为第一届是为了拼大选，不能乱搞，第二届已经赢了，那大家可以更加疯狂的勾兑，疯狂的搂钱。对，所以他就成立这个公司。那么就是说，那么这个，而且中国当时也是政权迭代，就是13年、12年年底，这老习上来，那么这个时候布局的人，可能多半不是老习的人家这个叫李强生也好，对吧？就是说，那么这是背后啊，这讲权力背后，我就是有点跳跃式的，但是就是说。那么就是说，我就讲这个交易的本身，然后再讲这个背后的这个权利吧。那么交易的本身就是说，就是说亨特就是说李强生啊，我有钱，我借16万美元，16万8美元给你，然后借的钱给你，然后你有这个钱，然后你出资，你就占这个渤海华美的10%的股份，对吧？这是一个比较清晰的脉络，就等于是。我们俩关系好，你借我这个16万美元，
然后呢，投资，就是然后就是投资，就是你设立的公司我占小股，而你这个设立的公司本身是带资源的因为它那个资产管理公司就是基金 PE 公司它不需要什么买设备买装修，不需要，它最核心点就规模。就 LP，就谁能拉到 LP，就是谁能找到出资金资源。但我后面看了一下，就是说他那个出资人有什么中国人寿有那个中国邮政这些大的央企不都有钱吗？那么我们刚才说了，那么就是说，那么就把这个资金就拉进来了，那么成立一个，比如说这个他们有什么宁波这个基金，还有这各种的有限合伙基金那么渤海华美可能就出100万，那么他们就可能出9个亿，对吧？那就又是一个杠杆，又是空手套白狼的事。那么我一年渤海华美我就收这个基金就收管理费2000万，那亨特拜登那2000万，那分到他手就200万，就等于白送你的钱。对，也就是说只要你白送，进来了，对吧？因为他这个公司它就是王岐山的这个脉络里面的，所以他就可以跟国企的这个有千丝万缕的联系，找他们投资拉进来，那就是一个看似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投资公司，但实际上它就是挖空的，就是盗国贼。他实际上就是要对吧？钱哪来？老百姓来的嘛，对吧？所以他这个占给拜登10%，然后他们持股，对吧？然后他们未来可能还稀释一下，再分一些。就是说，他最后总之他就像你说的，他要么是管理费，他本身就赚很多钱，然后再加上他的分红这些东西所以说，是这个。不要觉得就是刚才我觉得橄榄枝说的特别好，就是咱们千万不要去被洗脑说，哎呀，我们没有钱是因为我们笨，对吧？我们不够努力，实际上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他这个设置起来的话呢，他就是为他自己行便利的，你是永远不会有这种便利的，在中共的这个统治之下嘛。对，所以后面博美华美公司它本身就是一个基金公司，那么它那很容易它放$1000亿在里面，一个规模在里面，这个基金规模在里面，它一年收2%的管理费，一年收$20亿，$20亿，那它那个占10%，那你就一年你就这个不吃不喝，那你就是挣个$2000亿嘛，这就合法。你看我这合法挣的钱，但实际上，对吧？你一般人能搞定这个中国人寿的 LP 的资金去给你当 LP，一般人能搞定中国邮储的钱给你当 LP 吗？搞不定的，对吧？所以它就是一个空手套白狼的公司，这是整个交易的架构，就是这个第一个就是个借款协议，对吧？就是因为你是亨特尔，所以别人才借钱给你，你不是亨特尔，你是这个焦瓦，人家肯定不一定借钱给你，对吧？没人借钱给我，人品太差。就是这第一点，对吧？你人品差不是。这是第一点。那个第二点是什么？第二点是这个那么我借钱给你，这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这个就渤海华美，那是就说白了就是一个下级的金蛋，那凭什么这金蛋让你占10%？对不对？你凭什么给你？他为什么不给小布什的儿子？因为小布什不是总统了嘛，对不对？为什么不给切尼的儿子？那说明，对吧？那么就是说，那肯定是凭什么把一个金蛋让你占10%，对吧？这个就很容易解释了，对吧？那就是看中那个你的这个老爹手上的权利嘛，对吧？那么这个交易结构就来了。那么就是说，那么从中国方面呢，那么第一个点就是说，13年那个老习刚上台，人不一定是他的。那么到17年，你看那个借款那个叫补充协议，它是17年的协议，为什么那他为什么17年不是14年、15年、13年呢？对吧？那么为什么要换一个王鑫呢？那说明就是说跟这件事情的人换了人了，就是现任给换了，对吧？就是你这个李祥生这个现任给换掉了，因为李祥生我刚看了，他是香港的护照、香港的身份证，然后还有就百富勤也是香港的投行，他在香港工作。那么那些年老习上来之前对香港是没有任何控制力的，所以就是说包括王岐山对香港没有控制力，那么肯定是脚踏几只船嘛，他觉得不放心了嘛，那开始换成自己的人，对吧？那么就是为什么17年是19大嘛，这是一个关键的节点。那么为什么13年美国方面就是13年美国大选赢了嘛，对吧？就是说那个奥巴马和拜登赢了嘛，我4年我就可以放肆了。我觉得这个时间点你分析的特别到位，就是你把这个细节看到了，对吧？所以说这个就是说权力更迭了，然后呢，就是我看到这个合同的第一反应就是我说为什么
换了放贷人，对不对？对对对就是它是一个补对充协议，你为什么换了放贷人换成王鑫了？而这个王鑫对对又是如此敏感的，我觉得现在说清楚了，说通了。对对，他就是说这个线人这条线的人换掉了啊，就是说嗯，啊，这个就是说啊，就是由这个叫什么肮脏和龌龊的交易啊，这个变成这个叫合法和这个市场化的东西啊，由这个 A 换成 B 了。啊，说白了，他也是这个权力的这条线我控制了，就说白了就不是由你李强生来控制那个亨特，由我来控制，是吧？跟你没关系了，就是说，就之前的协议作废了，那不上面写之前的协议作废了，那换成我来跟了，那么就是跟的人，那个环节就整个删掉了，就说对吧？那个整对，整个之前那个条款删掉了，不起作用了，换掉了，对吧？对对对，就是说，这条线是我来跟了，那么也是根据就是这个反腐，对吧？这个反腐，然后慢慢换成自己的人，对吧？那么对，他就是这么一个，但背后就是什么呢？那么就是说，这个拜登也很厉害，对吧？就美国叫对冲基金，什么 h o l d e n Ford，他两边对冲，他也押宝押对了，对吧？就是说，你共产党压我共和党和民主党，两边都压，对吧？哪赢了？但是我也是，对吧？你看你的江派的人，我之前也给你勾退，现在就是说，这个就是说你习占了上风，对吧？那我就跟你习派的人，因为你那是一个简单的变更，那个叫补充或者变更协议，就债权人和债务人的债权转移，就债权人转移债权，对吧？就是你的对债权人转移债权，对，对吧？就是原来是欠你的钱，现在换成骗我的钱，那是得同意才行啊，对吧？你的那个拜登同意才行啊，那说明他也觉得，哎，我该抛弃那一方，应该跟你这方开始继续勾兑了。人家，我发现就是说了解这个共产党的可能还是拜登，知道你内部怎么回事，对吧？他嗯，还是很了解的，对吧？那我不跟你那派玩了，我跟这派玩了，对吧？修对宪，对，那个2017年年底修宪嘛，19大修宪嘛，对吧？所以这个也是权力的更迭了，对吧？原来跟邓嗯。小平混的，邓小平死了就跟江泽民混，对吧？原来跟江泽民混的，现在江泽民不行了，那就跟习近平混，就这么简单嘛，他的对吧？脑子够灵活哈，然后他真的是因为政客嘛哈，他是非常的这个很敏锐的嗅到了这个整个的中国政坛的这个变化的更迭的，对对然后但是对他们都很邪对，恶，实际上对不对？他们都是利用权力来争得他们想要的东西哈。但是呢，我觉得拜登还是没有像共产党这样狠哈，没有想到什么都拍了碟啦，什么东西都记录了这些的。我是觉得就是美国就是他们都是很邪恶，总之，然后都是没有心的，可以这样讲哈，没有心没有良知的。但是我是对对觉得美国人跟中共比较起来还是 naive 的，就是还是呃相对的比较 naive 的，他没有想到这个邪恶可以邪恶到骨髓里头，你觉得呢？这个反正就是说半斤八两吧，我觉得，而且你天嗯，天跟善良的人在一起待久了，你会受影响，但是你天天跟混蛋在一起，你早晚会学坏的嘛，对吧？对的对的，对吧？而且嗯他是逼着你一步一步的，你看那个，上梁山一样，逼着一步一步。你有投名状，在共产党认为什么是安全的人？所谓安全可靠的人，就是你有投名状的人，嗯嗯嗯对吧？你说那个彭斯他就不行，彭斯没钱嘛，他就没有跟他勾兑嘛。那在 CCP 眼里认为这个不是不安全的人，但是拜登拿的越多，对吧？这个拿的越好，那是在他认为是很安全的人。是的，对吧？而且我就给你挣钱，你看什么中国人寿能调动中国人寿，能调动这个中国邮政去掏钱，那你这个部级那都是副部级单位的一个钱，你一般人调不动的，嗯对吧？而且金融口谁在管嘛？王岐山在管嘛？那很容易就把这个钱调动了嘛，对吧？过来就给他的下金单嘛，你收管理费就是下金单嘛，嗯嗯，对吧？这个是的，金融行业、资产行业、投资收益都是扯，都是骗人的，说我收益，但是就是说它核心就是收管理费，谁的管理费多。对吧？谁嗯管理的资金大，然后收的管理费多，啊，但是他这里一个跨境并购，那个李强生做跨境并购，它有个好处在哪？还可以有各种勾兑，因为你 A 股市场可能是有50倍到100倍的市盈率，那么美国市场可能10倍8倍的，它中间本身也套个市场力，然后再给点溢价，中间还能勾兑一把。就比如说，就是代购，这个美国卖1块，我的嗯中国卖10块，然后我中间搞代购的，这并购基金你可以理解也是算某种算个代购的。
对吧？中间先把这2块钱把它拿过来，然后再11块钱再卖给国内，中间再挣个差价，然后再把这个钱，因为他如果是美国出资的股东，那他外汇就出来了嘛，钱也出来了嘛，而且在美国拿钱又方便给那个参议院、众议院给他们发红包，给那些人发那个狗粮，就是方便给他们发钱嘛，对吧？那所以这就是一个一举多得的事情吧，对吧？全方位，全方位的，他把这个事儿做的合法。你就包括那个华为起家也是，华为起家，华为是比这个肮脏多了。华为是那个把那个各个电信老板呢，就是说原来就是把，因为中国电信啊、三大电信、联通这运营商的亲戚全部一起开公司，大家一起分钱。他早年都这么，没有那么多光辉史的，都是。当然这个你也不能说不好，但是呢，在当时在国内你不这么做，你的那个交换器你卖不出去。他把各个省的电信公司老总的亲戚拿过来开公司，对吧？然后就一起，然后就采购他的东西，一起分钱嘛。早都是这么玩的，对吧？这个共产党玩这个东西很在行，对吧？就正儿八经的做事不行，对吧？对的，那现在这个情况就是说呢，我们通过分析他的这个合同，其实就真的是能够看到这个脉络，对吧？是怎么回事哈？我借给你钱，让你投资，你再赚钱，你还赚其中的这个管理费，是吧？只要是你是股东，你有10%，那你每年都会分到这个管理费，还有分到这个分红嘛哈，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达到一个交易哈，这样他在这边赚钱，同时的话呢，帮助中共在美国获得就是说控制权嘛哈，所以说白送钱啊，就是咱们有战友说哈，对，就白送钱，但对你给钱你怎么样？就是说，就像国内一样，他们就是说行贿受贿，就是说你直接给的钱，你构成行贿受贿，你就得想个方法，比如打麻将我输钱了，你赢钱了，对吧？对，就是说到去赌场输钱啊，赌场这个还真的是洗钱的等于说是绝对是雕虫小技的哈，真正玩的大的是这么玩的。对，就是股票市场也是赌场，就是就是澳门是个小赌场，这个美国股票市场和香港股票市场是个大赌场，对吧？大家只是这玩的级别不一样，对吧？但是这个道理是一模一样的。那么这样的话就说明，那么 CCP 呢，他们心甘情愿给你钱，然后那背后就是什么呢？那你就是要出卖拜登，就得出卖美国，就得你得按听我的，我说怎么着就怎么着了，对吧？那你拿了我的钱了，对吧？这只是个交易方面的，还有那个幼童方面的，就是那些东西的话，那么就是方方面面的全方位控制了嘛。否则的话，你把一个老年痴呆的人送上总统大位，对吧？因为他们在这上花了很多钱嘛，对吧？你这个东西，你美国民主党里面也不是说没有人才，对吧？也是有人才，他上不去了嘛。就像那个台湾的国民党一样，对吧？天天的马英九喊，那底下还是有很多人才的，不让上来呀，对吧？那我就指定就是对你，所以现在这个状况就是什么哈？你像我们因为有了爆料革命。所以呢，大家开了眼睛，大家看清楚了，变得智慧了，觉醒了。那么我真的是最近这段时间哈，就是昨天还在跟郭先生那边还说，我说我心脏都受不了了，已经哈，就是这种心脏受不了是什么呢？是我每天就是更加深刻的感觉到，就是说逼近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正义的这个能量。就一开始可能是邪恶的是占上风的，对吧？你像中共哈，在2010年哈，我就明显感觉到，就是说2010年啊，2015年这个之间的话，就是全世界都是叩头。对吧？对中国哈，你看去参加什么，无论是欧派克呀，还是什么会议，那习近平周围围的全都是人哈，就是都要巴结他，都怎么样的。然后你就觉得那个恶势力就是是上扬的，是这个最高峰的哈。然后现在你由于爆料革命推进，尤其是最近这段时间，你明显一开始推进，慢慢可能是平了，对不对？但是你现在明显的感到爆料革命，还有我们这个整个的正义的力量，全世界正义力量集结，把这些所有的像拜登之流哈，全世界的拜登之流都给提溜出来了。然后你看拜登昨天吧，是昨天还是前昨天的这个辩论当中，那就是睁着眼说瞎话呀。他说瞎话的时候就说 I do not have，
就这种你觉得他在说瞎话了，就因为他明确的要强调一下哈，就心理学这个，所以你就感觉到说，哇塞，你是一个你可以，你看那个 Trump 总统就对他是很蔑视的，你发现那个表情哈，就为什么说你都已经这个。你的所有的证据都已经在这儿了，那么多人都已经看了，都知道了，你还可以冠冕堂皇站在那儿撒谎，所以这种邪恶的力量哈，还有他们就生死就是挣扎的这个整个到现在这个状况，你就明显感觉到就是邪恶的力量就是摧枯拉朽的，就等于说是要渐渐的就要被压下去了，然后呢？是，对吧？你有这种感觉，正义的力量哈，在越来越强大。是，因为这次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这次不是这个美国大选，是世界大选，也不是中国大选。因为这次如果说这个就十字路口，就是世界处在十字路口，向左转就是进入黑暗，就是说欧洲的中世纪黑暗；向右转啊，这恢复光明。因为一旦这个，你想想看，这个沼泽多深呐，你想想。对吧？就是说，他就是原来把对付香港那套用在美国了啊，因为原来在香港，比如说我弄个池子，3个特首都是我的人，你选谁都是我的人。现在是什么呢？我弄一个在美国弄个总统池子，对吧？不，无论是共和党、民主上来的都是我的人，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你提名这些内阁，比如说你的刀把子 FBI， 对吧？你的这个钱袋子财政部，对吧？也都是我的人。对吧？你怎么挑，反正就是说让你正进不出白宫，对吧？所以就是我一开始并不能够理解哈，就像媒体像 CNN 哈，然后所有的人就像没有灵魂一样的在这抨击川普总统，就是完全就是说啊，他这个说话怎么他的语气呀，就抨击的全都是这个根本没逻辑的，就是很情绪化的去抨击他哪句话不好，然后断章取义哈。我当时就惊呆了，我觉得这还是美国吗？我现在可以理解了，就是因为他们都在这个泥潭里面，所以他必须要把这个川普总统妖魔化，然后让他去怎么样呢？就是完全什么？就是因为他们知道川普总统跟他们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川普总统是一个那个能量都是一个正义的，他就知道他们是见不了光的，所以就你见没见过那种？你有没有过那种经历？反正我这种经历特别多哈，就是从小的时候，别人就看你就知道你是个善良的人，然后因为他知道他不是，所以他就集结周围的所有小朋友想整你，然后你要是不知道怎么回事，不坚强的话，你就会觉得都是自己的错，对吧？然后你看川普从一上台就干嘛 ？fake news。你们就是 fake news， 因为他太明白是怎么回事了，所以他就是非常勇敢的与这些抗争，因为那个势力非常的大，他知道的，但是他很坚定，这是我的一个感受，他很坚定，对吧？他就是觉得我要跟你们死磕到底了，咱们看看到底是不是正义能战胜邪恶，所以也有郭先生这样的这种正义力量的集结，就是地球如果没有他们在这儿撑着的话，基本就完蛋了，就像你说的拐角嘛。对，是不是就是邪恶？因为当年他是这样子，当年就是说是他现在就是说不是说是这个叫什么超限战是现在在用，当年也是打这个时间差把国民党给干掉，就是说就是这次如果不是爆料革命，不是这个文贵先生，不是这些路德，不是这些所有的这个爆料革命，那么这个川普就被打了闷棍，因为当时在1946年的时候，当时那个国民党的这个新六军。新一军就孙立人新一军已经把你们要打到松花江边上去了，打到那个就是那个松花江边上，就是那个已经到了那个哈尔滨，再往北基本上快灭了。就在那一刻，他把马歇尔搞定了，停战协议给了那个 CCP 喘息时间。现在玩的也是这东西，而且这个36年也是，就是说当时就是说那个派这个不争气的张学良到了那个陕北去，对吧？那么就是后来被周恩来给忽悠了，然后后来就是那个牛少奇在这个就卢沟桥事变，就是说虽然没有证据直接证明是共产党弄的，但是从结果来说就是共产党干的啊，用这个让这个八路军让那个地下党装成日本鬼子去杀国军，然后装成国军去杀日本，他打起来了 ，OK， 他又活了，包括911就是这样的道理，他就全搞这一套，玩这个东西，对，永远都是这一套，所以所以他这个东西玩的很牛，而且他是个传统，一进入这个系统就知道怎么回事儿。对，所以他就那个反送中，
就是那个时候对雨伞运动哈，就雨对伞运动也是那样的，他雇的打手嘛哈，其实这又是这对样的，他们在有群对对众斗群众，他雇打手，然后弄散了就没成功对嘛，这回又是想这样哈，然后咱们香港的这个对对同胞呢有经验教训了，他就是屡试不爽的嘛，对吧？然后呢，对对他对对就像我们说。他们了解美国的这个程度永远大于美国人了解中共对对是怎么回事儿，所以 Trump 总统一开始蒙圈的嘛，对吧？知道对要反攻，知道也对是蒙圈的，因为什么？因为没有想到可以使招能做的那么邪恶，你想不到的，对吧？就是你而且你想不到可以这样，而且而且它这几个点，就是说，因为美国的这个实际上就是说你会研究看美国，你会发现一个点，就是历史上这个民主党尽是坏事儿，因为当时就是那个罗斯福之后，罗斯福死之后，那个杜鲁门上来了，这杜鲁门就是认为你玩平衡，就是他放了共产党一马。后来轮到艾森豪威尔上来之后就晚了，但艾森豪威尔是很反共的，对吧？那现在也是，就是说你在这个年轻年的时候，克林顿让共产党进来了，因为为什么这么厉害？他手里有钱了，对吧？他进入 WTO 之后，哇，手里有的是钱。那现在你看看，对吧？你到那个东京那个叫什么百货底下，我以前去那东京那叫什么什么百货，我怕那个叫什么来着？很有名的，银座啊，那底下到处都是，每一个摊都有说中文的，然后收银的全部还可以刷微信，他就是年薪年左右，那个是一个很关键的时点，就进入 WTO 之后，然后来了个911，然后那小布什被带了方向，对吧？然后还有就是说他搞这个结汇，就是说结汇的方式，你怎么玩都不行。所以这个文贵先生很牛逼在这，就是你要玩脱钩，你不要什么贸易协议，因为你咋着，你加关税没关系，你加20%，我补贴20%，因为我挣的美元我都是结汇，我补贴人民币就行了，我国内通货膨胀就无所谓。你加关税也好，还是说是贬值升值也好，它不像日本那个时候签完广场协议之后，日本老老实实的就按照这个广场协议走，对吧？但是他不会，所以你不要跟他有1毛钱勾兑。所以当时签的贸易协议你没有办法打击到他的，最后不行，就是你 sanction，就是说呢，我现在就给你什么都不给你了，也不给你做贸易了。那我们还有一个东西叫什么自力更生呢，是吧？就闭关锁国，自力更生了哈，就王岐山说的，就吃树皮哈。所以他是这样子，打击不到。他是这样子，他就是做为什么？你看，他得天下有4招，第一个就说是这个叫什么宣传，对吧？这宣传是第一招，第二招是这个情报，第三招是这个挑拨离间，就分化黑人白人，哇，你们黑人没事，就是黑人把黑人搞这个事儿，这挑拨离间，当年挑拨日本鬼子和这国民党也是。然后第4招就是金融，当时在那个在延安的时候印了很多法币，就是那个法币，然后把市场搞乱。现在干美国也是这几招，因为他通过补贴的方式，比如说华为是怎么竞争的？华为当时它只有年百亿销售国家给贷500亿，但是你每出口东西，他们比如说爱立信和诺基亚卖东西10块钱，我5块，大家成本都在那个价上，那你为什么这么干？我给你补贴，我挣了$5，我是美元，我给你补贴，所以你怎么玩，你签任何协议都没有用，他让你搞，让你弄，换一个人，他马上我补贴就行了。所以你看，他把你中西部制造业打垮了，就是没有就把你把那个病毒这事情放一放，他把你制造业打垮之后，你一个国家没有制造业了，你很快就像当年这个英国一样和这个西班牙一样，对吧？搞贸易搞金融，结果把自己搞垮了，他没有制造了。德国为什么？德国那时候都抄日本的，不是都抄那英国的，工业革命从英国开始的嘛，所以他就把你制造业打垮，然后用他手里的外汇结汇来炒你的那个美国的房子，炒你纽约的房子，炒你加州的房子，这样的话造成泡沫，美元这样下去。其实美国还是感谢总加速度式的。如果再是韬光养晦的玩法，再玩10年，美国绝对要崩盘，美元绝对要崩盘的。对的因为这样玩下去，中西部那些制造业把你打垮了，因为我有补贴嘛，我通过外汇结汇，我挣外汇我都自己，所以最近大家说人民币贬值了原来7块钱6块，你傻，你那换的是死钱，你这人家，我那天跟一朋友开玩笑，我说
你拿100万换他给你600万，他给你6000万都可以，他印他没有成本的，对吧？但就是是你100废纸。万美元，你那是真钱，他拿死钱拿假钱给你换真钱，你傻呀，对的，对吧？对，你这动真的脑是这样。筋想想了，所以你美国你怎么通过这个贸易也好，还是怎么都玩不过，没有唯一就跟他办法。脱钩，金融脱钩和这个货币脱钩，这是唯一就是的一个选择，彻底的，没有任何选对，择，就是为什么郭彻底先生一彻底彻底直在说要脱钩脱钩，对吧？然后就是脱钩脱钩脱灭钩，共，对吧？不是去改对革哈，对对无视共，对，是灭共。所以因为什么？这个对对对这个你不灭掉他的，他永远就是这几招。而且你看郭先生为什对么总能够就是能够这个制胜哈，就是因为你几十年，就像您刚才分析的，几十年了，你就是这些招嘛，对不对？你再就这样，怎么着，你玩不过去，因为你邪恶的就是这么几招了，对除非那你变正义了，对吧？那对。是不是？不，郭先生也是用4招还他4招。其实嗯，其实呢，用4招，第一个就是我们就是要宣传，但是我们宣传的是真理，他宣传的是谎言。第二招，文革先生也靠情报，美国情报，那文革世界的情报都很厉害。对，第三招，对吧？就是你的内部也是要那个什么。第四招就是击毙，就是击毙，其实你击毙一旦强大之后，就是你的击毙和击刀了和那个击扣印它是个母币嘛。然后你过来之后钱如果说这个我不，因为我没有得到官方的东西不知道。就如果说你的击扣印绑的是那个什么，绑的是那个黄金的话，那你钱也涌进来了。这样的话也是为什么那些那个就是一直这个为什么要威胁美国的银行，就是生怕把它金融系统打垮，就是用 GB 把它金融。所以很多人站出来，那个时候有些人就开始就是暴露了。因为你 GB 这东西是对共产党也是致命的东西，就 对 GB 的，对共产党是致命，你搞 GB 是对共产党是很致命的。所以你所有人钱都过来，你试想一下，习近平身边人都买了 GB，那不政变不就那就是很快的时间了嘛？那你把那个人对的。民币就给打垮了嘛？所以也所以就是这个也是就这几个是对文贵现在也用这个几管四招干齐下，他4招。四招。对对对对对的哈。对对对，其实呢也还是感谢这个总加速度是的，他不这么玩那个装死，天天装死，那美国美元总就早晚会崩溃的。而且现在沼泽这么深，他装死，川普就没有借口打，对吧？你像18年对的。脱钩脱不了钩，18年你装死我就脱不了，哎，我们很好啊，我们没有说不讲规矩啊，对吧？所以他现在就是说越这样越反抗，越这个就是主动出击越的，他越暴露了嘛，死得快，暴露了，越对，死得快。越死得所以快哈。你干嘛？对，所以你要让他去修宪，你去修吧。这样的话就否则中国老百姓永远就没有民主自由。如果说再换个胡锦涛和江泽民这样干，那再干20年还是这样，但美国就垮了，美国100%会垮的。是的，所以是的。这个时候呢，就是你要去从另外一个角来讲，那你就是说总加速度是你让他去干吧，对吧？让他去干吧，否则的话，他现在把纽约，你想想看，就是那天讲的儿童，那么共产党怎么玩的？长三角、珠三角和环渤海，就是你云贵川的那些孩子，云贵川的年轻人，全跑到珠三角打工，对吧？他搞个集约化，现在把这个模式到纽约，你看纽约2000多万人，但是你看这个纽约市就800多万，这也是共产党玩的套路，就把这个大政府化，最后就是说造成全贫富不均。你看纽约就是个纽约市，纽约那个别的地方都不行，加州也是，他把房子搞起来，这样的话把贫富差距拉起来，然后把你中西部制造业打起来，美元早晚要垮，美元早晚要垮，这样下去没美元100%要垮。没有能够出去的出口了哈，全对对方位的。对对对没有出对，口。他这个玩你是全方位的，而且你像那个华为，就是华为把那个时候差点把诺基亚和这个爱立信打死，他就低价，最后他还把你工程师再收过时，就他派 HR，你们公司快惨了，他在那把你人全部收过来，把你对对吧？把人才弄过去了哈，然后包括对对技术，对不对？全都对对，包括技术，而且现在就是更上最差的就是一个光刻机。其实台积电没什么技术含金量，因为台积电就是制造嘛，就是光刻机，就是那个荷兰的阿斯麦，你要后面没有美国在坚持，荷兰的小国家扛不住的。台积电这个东西，它只是个代工，但是核心是那个核心还是那个阿斯麦厉害，它那个光刻机它做做不出来啊。但是呢，你再要是换成
这边换成奥巴马的话，那你很快就被拿下了。包括你硅谷，就硅谷那些软的没有什么技术含量，像那个 Facebook 呀，像那个谷歌呀，像那亚马逊没什么含。硅谷有含金量的是英特尔啊，还有那个高通、博通，还有那个什么做那个一个设备公司应用材料，这些做这些，这是民用方面啊，军用方面那是另外一回事啊，就是民用方面，因为军用我不太了解，所以我不能乱说。就是说，那么他这些公司，他早晚慢慢的通过这种这个小拜登这种模式，就小亨特这种模式，早晚就把你收了买，早晚对，他现在这个其实就是说什么呢？通过这种方式的话呢，对你现在给拜登定性这个一点都没有错的哈，他对就是出卖美国的国家安全哈，他就可以真的叫什么卖国罪的，你知道吧？就是这个完全可以，其实未来完全可以定性的，因为他做的这个事情，他就是打开了一扇门嘛，就让中共的所有的东西呢，你都进来，无论你是要技术也好，你要什么都给你，对吧？所以叛国罪，对了哈，这个克林林说的，所以这个就是完全可以定性到这个地方的哈。而且你想，他把你就是这个沼泽这么深，全给你周边的所有人都给你拉进来，对吧？所以现在真的是需要美国民众这个有信仰正义的人，你做污点证人也好，你干嘛？你出来。对吧？就是说，想一想夜深人静的时候，想一想你做这个事情是真正危害到了这个美国这个国家和每一个纳税人、每一个老百姓的，甚至全世界的这个 human beings 啊，就是人类的。所以说呢，是呼唤这个正义的哈，就让自己，我觉得是一个，我认为现在开始它是一个自我觉醒的时期了，就是每个人的自我觉醒，然后意识层面高的人呢。就会什么？就会真正的出来，然后呢，去帮助那些意识层面的低人去提升意识层面，然后正义的这个能量越来越大。我有这种感受哈，是这样的，这个呢，可能反正没事，就是说那就再聊点，就讲另外一个最近我在思考的一个问题。咱们大家听的怎么样？听听大家的啊。就是我看2万多人，没事。七哥几点开始直播？七哥今天有直播吗？就这么晚了，就是说七哥要睡觉了。就是说，就最近就是说，因为我在思考，我们很多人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美国的制度，就是说包括罗斯福也说过，包括那个英国的那个首相就是也说过，就是说民主制度是不完善的。那么就是我们在看这个事情，在研究美国历史的时候，实际上它这个三权分立啊，包括媒体第四这个也是，就是说但是是最先进的，但绝对不是完美的，包括你的那个行政、立法和行政、立法，还有你的那个司法机构，包括你的媒体第四，那最后还是你如果不是一个川普上来之后，那说白了，你这个体制还是有问题的。就是美国的这个制度，我们也得反思，就是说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看了一下，就是美国，因为它是北纬30度到北纬这个阿拉斯加是50几度，但是那五大湖大概是北纬50几度，但是南美洲的地盘要比北美好。你包括那个巴西啊，因为它在赤道旁边，因为它的全球75%的氧气都在那边，而且那个氧气因为它赤道嘛，太阳直射，包括热带雨林啊，包括那个什么巴拿马呀，包括那个墨西哥呀，就墨西哥地盘也比美国好。那么为什么南美，包括委内瑞拉原来也是三权分立的国家，最后为什么会被搞成这样子？那么包括就是我们中国的，就是说，其实我们现在台湾的中华民国，但中华民国实际上它是分2部分，1911年到1928年，在这一段时间呢，就是说，那么在这段时间呢是叫北洋政府，北洋政府还是比较右的，那时候有枪支自由，而且那个时候北洋政府也是搞这个议会制选举，对吧？全国4亿人。那么有四千万人可以选举，最后蒋介石搞那个叫什么三民主义，就其实孙中山是走了到回头路了，就是说，孙中山是走了回头路了，就是搞什么叫军政期、训政期和宪政期，军政就军阀时期，训政就老百姓是傻子，对吧？那么为什么就是说？那么为什么美国的民主制度为什么这么就是还是能延续这么久，但是差点也会玩崩溃？那么它还是说是什么呢？就是说你要看美国的历史，它是1602年这个五月花号登陆了美国，那么他的五月花号宣言的时候就说了，就是说，我们是基于被管理者同意，
啊。那么这个伟大的东西是谁创造的？那么它还是有一个好的价值观，因为大家会遵守这个东西啊。那么它是一个基督徒的一个教育，说白了就一本圣经改变了整个美国。那么后面到这个华盛顿也好，还是这个华盛顿那个时候1776年那个时候，大家都是打皇帝时代，他能改变这个东西。说明这个圣经的教育对他的这个起到三权分立起到一定的作用。那么后来一直到这个，也包括就是说，我觉得美国的那个宪法修正案，就是那个麦德森写的啊，这个信仰自由啊，枪支自由，包括那个这些都是很伟大的人写的啊，就是说一直到这个林肯时代，其实他都是这个说白了基督徒的这种教导和信仰，指针的有信仰的支撑。所以我觉得啊，中国就是说到那个，其实中国不是没搞过，在北洋政府的时候搞过自由民主选举，但是我觉得这个不够。那么我觉得就中国还更需要这个基督的教育，就是说，哎，那么因为共产党这宣传教育从娃娃抓起，说白了洗脑从娃娃抓起。你看，经常那个学校里面写教育从娃娃抓起，对吧？就是信仰也从娃娃抓起。我觉得不一定非是基督教，对吧？总之是不是，我今天是讲到嗯什么？你要看美国的历史，要看美国的历史，因为美国强大的历史。我懂你的意思就是说你要看美国强大的历史。后来就是说，因为一个真正的假基督徒，他可能做了很多坏事，但真正基督徒他不会做这坏事。但是你要看南美，你不要光看美国，也要看南美。南美的地盘是全世界最好的地盘，为什么一堆难民都是南美过来的？说明他南美，那就这个我们可以就是别的时间去讨论。对，我觉得今天啊，我觉得今天差不多了，咱们呢就不讲那么多了，咱们就是说呢，未来你的脑子里的还有肚子里水特别多哈，咱们呢就分着章节去说这件事情，未来。对吧？咱们可以未来，比方说你哪天想讲信仰的力量，对吧？然后我们可以讲信仰的力量。然后呢，你哪天想讲美国历史，然后咱们就找个机会呢讲一讲美国历史，对吧？这样的哈。然后呢，咱们对吧？我觉得是因为说起来的话，这就真的是太多了，能衍生的东西也太多了，对吧？所以说呢，就是你看咱们这个玉米地的小蜗牛说呢，人要回归神性和人性，对吧？所以这个就是现在我认为美国这个整个的发展哈，就是在回归人性、回归神性的这样一个过程哈。对你想就拜登这样的哈，这个亨特这样的，就是这个无论是从他道德上已经到了最底的了，就底到了就是让我们觉得这个根本不是人做不出这种事儿来，对不对？你到这个程度了，然后包括就说他对于什么这个，你说他信仰神吗？对吧？他如果相信神灵，不管是万佛万神都在看着他的话，他能下得了这个手吗？对不对？做不了这个事情。所以说他已经到了这个没有人性啊，神性就更不用讲的这个程度上嘛，对吧？然后所以有的是什么？有的是如何能够通过就像你说的这个法律当中的三权分里面有一些不健全的地方，然后法律的绕过去，然后得到他想得到的任何东西。对不对？所以就是说，已经走低的不能再低了哈，真的是这样的。所以就是给我们一个警示，就是其实给我们一个警示就在于说，你这个10%的这个收益哈，然后你跟这个勾兑，其实最后今天我在旁边有一个人，就是我坐在喝咖啡，有人跟我讲说，我说来的时候我们是光着来的一老外哈，走的时候我们还不是光着走吗？他说这次这个疫情让我更加意识到这一点了。所以什么概念？就是说，你来来回回你弄来弄去的话，你到最后你死的时候，你想想你自己人生，你就瞧不起你自己，你觉得就是你想清楚这一点，对吧？什么是人生的本质？这个地方哈，所以说就是连动物都不如了，就是这么一个状况嘛，对吧？而且就是郭先生今天特别义正言辞说，谁不把我们的这个什么这个人民就当人，我们呢就跟他干到底。就是这样嘛，对吧？那肯定的，那肯定是吧？我们就跟他干到底，我们就是要跟他死磕了，就在这儿哈。你想，你不把我们的老百姓，不把我们的孩子当孩子，是不是？就是非常非常邪恶。所以说，这个是涉及到我们每一个人的现在。所以今天我们通过分析亨特·拜登他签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借款的合同哈，是怎么着谋取自己的暴利的哈，是怎么样通过这个合法的。然后呢，
CCP 合法的给他行贿，他又合法的拿到钱，是吧？这么一个过程哈，所以我们就期待着哈，就郭先生今天撒出来这个文件哈，是刚刚开始，对吧？是刚刚开始哈，所以我们期待着越来越多的文件能够出来哈，然后我们能够呢，就是说了解的更深刻，然后传播。对吧？传播这个爆料革命，然后传播呢这个邪恶哈，然后让我们中国人更多的人能够觉醒哈。我们现在觉醒的还是少数，可以这样讲哈。好的哈，今天你就最后用一句话哈，你总结概括一下哈，您今天讲的重点的东西哈，然后咱们今天就结束。这个就是感谢耶稣吧，今天能够这么多人哇，36000人过来捧场。已经36000了，我一会儿这白的看不着，我都没注意。就是说也感谢这个爆料革命啊，也感谢这个文贵先生。我觉得我们还是这个为正义而战，对吧？这个一定要为正义而战，就是永远啊，就是这个不要跟邪恶在一起，永远不要跟邪恶在一起。还是就是啊，所以因为我也防止自己有一天，因为有时候人会变的，所以为什么你刚刚给我打电话，我每天我都得啊这个学习圣经嘛，就是防止自己哪天变坏，就是防止因为就有的时候就是你的有方法的话，你变坏你会伤害是大的，分分钟变坏，对吧？分分钟啊。对，就是防止自己有一天，就是因为现在我没有金钱的诱惑，如果有一天他给一个10550给你诱惑的时候，那么，对吧？那么你如何去拒绝这些东西？就是说你防止自己。所以就每天用这个学习圣经。首先我是信耶稣，信了20年、19年，但是第二个就是每天要学习圣经，每天读圣经，每天祷告来约束自己，是吧？不要去变坏就是我们还是要与这个正义和良知为伍这样的话就是我们世界才会中国和世界还包括美国都会变得更加美好，我觉得。对，橄榄枝跟我说，咱们7点开始播哈，那个你给我们好好分析这个借款合同咋回事哈。然后呢，他说不行，我6点半到7点呢，我是要祷告的时间哈，过了之后哈，所以非常虔诚哈，每天是这样哈，很虔诚的。谢谢，真的是约束自己。对，就是不要做坏，就约束自己。我相信你一定不会的哈，因为大家你看橄榄枝哈，就这样去调侃什么的哈，你可能觉得哎呀怎么样的哈，就对他有一些你自己的一个印象哈。但是呢，橄榄枝其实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就是架子呀这样的哈，就是但是我跟你讲哈，他绝对是金融圈的大拿，我就可以今天给你别，不能透露哈，不能太透露哈。别，没有，真别。没有，就到焦娃这儿的都是大拿，我觉得可以这样讲，对，都是大拿，都是大拿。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就是很干净、很正义的，然后呢，非常就是有正道主义良知的哈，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愿意到焦娃这儿聊一聊，对吧？然后我也是，就是我今天看了这个之后借款之后，我立马就跟你联系了吧，对吧？我立马跟你联系，我说，你得说啊，你必须得说哈，对吧？逼着你要来上这个节目哈，因为你是有价值的，你的东西的话呢是分析的很透彻的。然后能让我们战友知道这个亨特拜登的借款，你了解了今天他的这个借款，你也就了解了他所有的是怎么搂钱的一种方式了，可以这么说吧？是不是？无非就是绕过法律嘛，对吧？通过他的什么这个都有名的律师啊，干嘛的有能力律师啊，去找到这个如何操作可以既行贿受贿哈，还能够就是避开美国法律的制裁嘛，不就这么回事吗？对，就把一个肮脏的事情变合法，并且市场化。对了，今天我觉得你这句话是非常经典的，把一个肮脏的东西呢合法化、市场化，对不对？这样的话呢，但是有一点就是你能够灵魂化吗？你灵魂化不了，对吧？你内心的话，你想你什么时候想起来，你就知道你这个事情，你难道法律通过了，对吧？市场也通过你了，但你真的是能够通过你自己的内心吗？对，为什么吸毒啊吸得越来越厉害？因为那个东西能让你逃避呀，因为你知道它是错的呀，对不对？所以说，真的是哈，这个孩子也挺惨的，真的这个亨特拜登，对吧？也是挺惨的，是不是？就是这样的，就用的这个所有东西都是麻痹自己。为什么？因为他知道自己太肮脏、太龌龊，所以必须要这个东西来做一个就是干扰 ，distract 嘛哈。他不能够夜深人静，他不能够跟自己共处，他只能是越来越强的刺激，这样达到一个内心的逃避。
实际上这么回事嘛，对吧？对对对对，哇，这个感谢大家，哇，感谢今4万多了。天就是因为橄榄枝，我们到了一下冲到了4万多人哈，真的是，真的是因为你哈，感谢啊，感谢叫吧，感谢叫吧，感谢，非常感谢我们康州农场哈，然后呢，我们康州农场频道哈，然后能够那个聚集像咱们橄榄枝这样的人哈，参加2次游行啊，然后呢，非常非常的就是这个照顾叫吧哈，就是很怕我受伤害呀，然后旁边跟我就照顾啊什么的哈，我觉得真的是啊，非常非常感谢哈，这个咱们真的是战友之间的互助互爱哈，这个是我觉得是最有价值的，是我们最值得珍惜的，是这样哈，而且给我很多的建议，就是聊金融，我可以这么讲哈。教娃这个金融是最差的了哈，就是就是现在你知道，为了郭先生这个爆料革命哈，连教娃这样的就是个教书匠啊，都开始跟你一块谈金融是咋回事了？没有，你知道，这金融没那么复杂，就都很简单的，就没对你来说没有那么复杂，但是就说你说的很多的术语，真的听得我云山雾绕的。没，真没那么复杂，就你多了解几遍，他就那么回事，就那么回事，就多了解几遍，他自然而然他就会清楚一些，也希望你多给咱们战友讲一讲哈，因为这个金融是非常关键的，未来可以给我们讲讲个人理财方面怎么去做呀，我认为这个都是很有必要，每个人就从小都应该学怎么去做这个 budget 呀，怎么理财，对吧？我觉得这是一个最基本的必须，但学校都不教。是不是？你这样，你要不给我们来个语智慧吧？你来个语智慧，讲几堂课吧？没关系，都可以，是不是啊？咱们下面再商量这事儿哈。好的。好嘞，那今天咱们就先到这儿。后面的话，我相信还有更多的合同类型的东西出来，到时候还得麻烦您哈。还得没，应该的，感谢给这个机会，哎呀，应该的，感谢给这个露脸的机会，真的是露什么脸？就是哎呀，少来，你这个太客气了哈，我是觉得耽误您时间了，您花这么久的时间给我们分享哈，真的是非常啊。面积先生开始了哈，咱们去听面积先生了啊，咱们就先到这儿了，感谢啊，非常感谢哈，好，咱们再见了，各位战友哈，感谢啊，感谢，拜拜啊，好，拜拜。